各位，神借着基督的十字架已经叫他的儿女们得着自由了，但是为何时常有奴仆的心呢？我们要知道，撒旦攻击神的儿女有两个地方，一就是控告，二就是试探。撒旦是昼夜控告我们正在软弱犯罪的光景，然后他是引诱我们未犯的罪。所以我们要如何胜过撒旦呢？约翰教导我们一个秘诀，能够胜了那二者。让我们一起来看约翰一书二章十四节。父老啊，我曾写信给你们，因为你们认识那从起初原有的。少年人啊，我曾写信给你们，因为你们刚强，胜的道长存在你们心里，你们也胜了那二者。这里约翰要告诉我们，从最年长的到最年轻的，无论什么年龄、职分、学问，甚至怎么样的条件背景，当神的道常在我们心里的时候，我们就会变刚强。第一是会胜了撒旦的控告，第二就是胜过试探了。因为撒旦是最藐视神的道，也之所以唯有神的道才能胜过他。那首先，神的道是如何胜了撒旦的控告呢？先明白，撒旦的控告是一种属灵的黑暗势力，他的控告是非常有理的。他所控告我们的是昨天所想和做的，在我们心里常常自责、自卑、怪自己，觉得自己无用等等。这等负面的想法与情绪都跟控告有关系。当一个人被控告，立即被陷入无能无力的状态，但通过基督的宝血能胜过撒旦的控告。在启示录十二章十到十一节，我听见在天上有大声音说，我神的救恩、能力、国度并他基督的权柄现在都来到了，因为那在我们神面前昼夜控告我们弟兄的已经被摔下去了。弟兄胜过他是因羔羊的血和自己所见证的道，他们虽至于死也不爱惜性命。各位，羔羊的血与神的道已经胜过撒旦的控告了。当我们信了羔羊的血和他的道，就已经在血里面了。比如神的道说，谁能控告我们呢？有神称我们为义了。当我们被称为义，就已经在血里面了，那时撒旦的控告就失效，因为我们的罪债已经被我们的宗保耶稣基督偿还了，因此一切的控告要结束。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，你不要怕控告，因为你无论做多少，你不能还清你的罪，但主已经替你还了。如果自己要还，结果会更糟糕，因为你根本还不了。虽然我们又会犯错，但我们只要重新回到主的宝血里面与他恢复关系，若控告再来，不要怕，也不要心存内疚，乃是快快用基督的爱拒绝他，然后回应与配合圣灵的声音。主说，在爱没有惧怕，没有控告，过后总要尽心尽意爱我们旁边的人就够了。所以各位，让我们继续进到基督的宝血里，才能胜了撒旦的控告。另外，神的道如何胜了撒旦的试探呢？其实撒旦的试探是要触发我们肉身的需要，他可能通过你失去心爱的东西、身体的疾病、人的伤害、教会的问题或经济和婚姻上的困难来触发我们的需要，最终将我们的信心被打击。比如我们身体有疾病，所以我最需要得医治，但却不晓得主的平安和美意能跨越疾病。若我被人伤害，所以我最需要被谅解，却不晓得神最谅解我们，他的慈爱是广大，并应许说，深渊在我，我必报应。所以撒旦真正试探我们的地方，就是触发我们肉身的需要，使我们怀疑神的话，怀疑神对我们的爱，怀疑神没有供应，怀疑神没有看重我们等等。当我们的需要被触发，要多得的时候，就会变得不堪一击，掉入自怜自义，生活与人际关系都受到亏损，成为奴仆的样子。所以要能胜了撒旦的试探，
就是要用神的真理来识破撒旦的谎言。就好像有个骗子要引诱你买一些假货，如果你知道是假货，你还会被上当吗？所以我们要知道，撒旦所带来的谎言就是给人的意念，叫人看自己的不够，不够爱，不够多，不够美，不够好等等。因此我们必要回到真理面前，谎言才会自然消散的。纵然我们的生命有所软弱，但神的真理告诉我们，神与我同在，神在我们的软弱当中，他的恩典够你用，他的能力会显得完全。所以无论我们有什么需要，我们的软弱的感觉有多真实，我们要按着神的应许多思想判断并求告他，那是圣灵的能力必定在我们的心中运行，能跨越我们的情绪、心情、需要和欲望了。那最后，神的话要持续藏在我们的心，就是要通过祷告和顺服神的心。马可福音9:29，耶稣说，非用祷告，这一类的鬼总不能出来。雅各书4:7说，你们要顺服神，勿要抵挡魔鬼，魔鬼就必离开你们逃跑了。各位，祷告是主给我们胜过撒旦的权柄和武器，我们要靠着神的应许来确认祷告，才能将不能动摇的事实，就是神的话，刻印在我们的心板上。当神的话刻印在我们的心板上时，我们才不被他的谎言欺骗。而顺服神是为了叫我们从心与神和好，我们跟主和好的时候，才能赶逐我们里头很多的不安、忧闷、惧怕、讨厌、自卑、自怜、内疚等等。所以这样的顺服神，魔鬼才会逃跑的。所以亲爱弟兄姐妹们，让我们继续将神的道长存在我们的心里，也带着恩感之心跟从主，我们的心便会刚强起来，能胜了那二者的控告与试探，使我们过一个自由与得胜有余的生命生活了。